大家好，我是阿光。秋冬季节气候比较干燥，很多抵抗力差的朋友一不小心就感冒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可以缓解咳嗽，也可以预防感冒的养生汤。食材非常的普通，做法也非常的简单。如果你也喜欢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到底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条白萝卜，我们今天只要一小段就可以了。俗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冬天的萝卜赛人参。首先我们用削皮器把萝卜的外皮去除干净。萝卜皮不是不能吃，而是放在一起会影响口感。白萝卜的营养也十分的丰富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以及丰富的膳食纤维，经常食用对身体还是非常的有益。我们把白萝卜一分为二，接着我们再二分为四，白萝卜切小块一些，这样方便入味。接下来我们再切成薄薄的厚片，我们也不要切太薄，大约在一个硬币厚就差不多了。但是我们尽量的切均匀一些，这样方便成熟，也方便入味。现在的白萝卜也非常的便宜，我们这边才1毛钱一斤，不知道你们那边多少钱一斤呢？把所有的白萝卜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全部切好放在准备好的大碗中。接着准备一个雪梨，我们把雪梨清洗干净之后从中间切开，同样我们也把雪梨切成4瓣。雪梨中间的梨核有一点苦涩味道，我们就直接给它去掉不要。雪梨味甘性寒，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，所以一到冬天我们可以适量的多吃一些雪梨，这样对我们的身体也非常的有益。接着我们再把雪梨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的大小就差不多了。这里我们千万不能切太薄，不然的话煮出来全部会碎掉。接着再把另外一半雪梨切成小方块，大约在2公分左右就可以了。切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全部切好之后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条件允许的，我们再准备一个柠檬，用刀把柠檬切成薄片。柠檬我们也不要切太多，大约3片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我们再改刀切成小块。柠檬籽有一点苦涩的味道，我们可以把它挑出来，这样就不会影响我们整道汤的口感。全部处理好之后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下面我们开始操作。起锅不用放油，下入切好的白萝卜片，开小火煸炒，充分的把白萝卜炒干水分。这一步的目的是去除白萝卜里面的辛辣味。我们炒的时间也不要太长，大约在10秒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炒干水分之后，我们再加入1大碗的矿泉水，接着把雪梨全部倒在锅中，切好的柠檬片也全部倒在锅中，再加入少许的红糖，用勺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接着我们再加入1大勺的冰糖，
这里我们最好是选用冰糖，这样冻出来的汤喝着更有层次感。喜欢吃甜一点的，可以适量的多放一些。这里我们先开大火，把锅里面的水烧开，然后再用小火焖煮30分钟左右。锅中的水我们一定要一次性的加满，中间不能加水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锅盖看一下，哇，好香啊！整个厨房都是白萝卜和梨的清香味。这个时候还没有好，锅中的汤汁也变成了咖啡色，白萝卜和雪梨的养分全部释放出来了，也已经完全的熟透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盛出来放在碗中，一道营养又美味的养生汤就这样做好了。如果是鼻塞、喉咙发痒，都可以做上一锅，喝上一口，整个身子都是暖暖的，真的是暖心又暖胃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